八卦掌是我国古代文化宝库中一只光彩夺目的奇葩，它是由清代河北省文安县董海川始创，并在北京传授。八卦掌经过历代拳师们的发扬光大，成为中国舞台上最著名的内家拳法之一。它不仅以莫测灵活的步伐、圆活的腰身、千变万化的掌法享誉武林，而且它的强身、健身、益寿延年的功效也为武林各界啧啧称道，成为一种健身、防身、去病延年的重要手段。八卦掌的流派很多，最具有权威和代表的是隐士八卦掌和城市八卦掌。城市八卦掌的掌形为龙爪掌，特点是步子适中，善用摆扣步，在拧翻走转中以尽力沉实，刚柔济济，舒展稳健，螺旋劲儿层出不穷，横果劲儿变化万千为主。隐士八卦掌和城市八卦掌的基本要领是一致的，都是以掌的变化和形步走转为主。由于他们走圈时每圈走八步，暗合乾、坎、艮、震、巽、离、坤、兑八个方位，所以称之为八卦掌。本篇我们主要介绍的是城市八卦掌，由八卦汤尼步、基础八掌、八大掌和八卦游身连环掌四个部分组成。特邀著名八卦掌专家刘静茹先生示范讲解。第一部分，八卦汤尼步。八卦汤尼步是练习八卦掌的基本功，练习时对圈身要求是头正颈直，嘴微闭，舌底上额，两眼平视，双肩下垂，微向前合，憨胸八背，两膝并拢，屈膝坐胯，踢肛溜臀，双脚并拢，五指抓地，双背掌指向下，在身体两侧自然下垂。练习八卦汤尼步要走圈，先向左转，再向右转，它的走法是重心右移，向拳上直上左步，不要僵直，膝部可以有点自然弯曲，脚尖下扣，落地时五指抓地，抓地时重心左移，右脚几乎贴左脚胫骨向拳上沿弧上右步，上步时不要僵直，膝部可有点自然弯曲，要放松，落地时脚尖向里微扣，五指抓地，抓地时重心右移，左脚几乎贴右脚胫骨向拳上直上左步，如此交替左转，每圈八步，按合牵坎艮震旋离坤兑八个方位，圈数不限，以十圈为宜。然后当左脚走到起势之处时，右脚在左脚前向拳里扣步，两脚间要有一脚的距离，左转回身，左脚向拳上沿弧线上左步，抓地时重心左移，右脚几乎贴左胫骨向拳上直上右步，落地时五指抓地，抓地时重心右移，左脚几乎贴右胫骨向拳上沿弧线上左步，落地时脚尖微向里扣，五指抓地，如此交替向右走转，每圈八步，圈数与左转相等。然后当右脚走到起势之处时，左脚在右脚前扣步，右转回身，右脚向拳上沿弧线上步，五指抓地，抓地时重心右移，
左脚几乎贴右脚胫骨向前上直上左步，落地时五指抓地，如此左转十圈，又右转十圈，如此如此的反复练习，练习八卦汤尼步。下面把八卦汤尼步演示一遍。练习八卦汤尼步要注意下列事项：一、左转和右转的圈数不限，由自己决定，但圈数必须相等；二、走圈时里脚几乎是直行，外脚要沿弧线微微扣步，这样才能合膝顶足走成一个圈。以后练转掌时还要向圆心拧腰膝胯，这样才能练出八卦掌的腰劲、腰如轴立等等等的特点。三、开始练习八卦汤尼步时会出现左右腰晃、上下起伏等等现象，熟练后自然能够克服这些缺点。练习八卦汤尼步时不要低头猫腰，必须做到前面所讲的练功要领。四、走圈时要虚实分明，走得越轻松自如越好，走得不要太快而成小跑，走得太慢虽然出功夫但太吃力很难走，所以以中速为宜。五、后脚跟不可能没有一点掀起，但掀得越少越好，脚尖要向下微扣，五指抓地，同时也可以有一点向前蠕动的样子，总之不能掀提踉跄。六、练习八卦掌有上中下三盘，上盘向自然行走，下盘要求极力蹲身，膝胯成九十度角，很难很难，所以以中盘为宜，既出功夫又自然美观。七、练习八卦汤尼步时要自然呼吸，久之自然能够气沉丹田。八、扣步的目的是转身，扣步的角度越大转的角度也就大，因而扣步时的角度会直接影响转身的角度。练习八卦汤尼步最好扣成丁字步，正好回身而走。九、练习八卦汤尼步不许抬脚过高，几乎要贴脚的胫骨而行，如同汤泥汤水，故名八卦汤尼步。十、八卦步就是八卦汤尼步，它不仅是练习八卦掌的一切功法的基础，而且通过八卦汤尼步的练习也可以强身健体。常言道，饭后百步走，活到九十九，何况我们舌底上颚、提肛留臀，练习周身关节，要求动中有静，静中有动，舒筋活络，养精养神，延年益寿，却病长身。第二部分，基础八掌。起势，在拳上的任何一点立正，然后两背外旋，掌心向上，在身体两侧徐徐托起，同时吸气收腹，两眼向前平视，双背内旋，掌心向下，掌指相对，徐徐按乐，同时屈膝坐身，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注意头正颈直，嘴微闭，舌底上颚，两眼平视，双肩下垂，微向谦和，含胸八背，两膝并拢，屈膝坐胯，提肛留臀，双脚并拢，五指抓地，双掌掌心向下，在体前自然下垂。一、猛虎出山，双掌掌心向下，掌指相对，虎口圆撑，向圆心拧腰转体，向左走圈，八步一圈，以十圈为佳。走圈时
自然呼吸，气沉丹田，双掌有下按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下，在右胯前画一平圆，吸气收腹，双目注视，双掌动作，左转身，呼气松腹，向右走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双掌有下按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下，在左胯前画一平圆，同时吸气收腹，双目注视，双掌动作，右转身，呼气松腹，向左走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双掌有下按之力。下面再把猛虎出山连续动作演示一遍。二，大鹏展翅，在起势之处，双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外，自胸前向身体两侧穿出，高于肩颈，向左走圈，十圈为佳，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圆心平视。大鹏展翅的双背要灌注松肩、坠肘、伸指、里合、外开、小指翻天的螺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向左脚前扣右步成丁字步，左转身，在圈上摆左步，同时吸气收腹，双背内旋，双掌屈腕，五指磨肋，然后向前上，上右步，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背外旋，掌心向上，向前里合，高于肩平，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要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双背灌注松肩、坠肘、伸指、里合、外开、小指翻天的螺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向天上摆右步，同时吸气收腹，双背内旋，双掌屈腕，五指磨肋，然后向圈上直上左步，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背外旋，掌心向上，高于肩平，双目向圆心平视，向左走转。以上是大鹏展翅的分解示范，下面把整掌连续动作演示一遍。三，狮子张嘴，在起势之处，右背上抬，掌心向下，掌指向前，指于右额头前上方，与左掌掌心呈相对的合抱姿势，向左走十圈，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圆心平视，走圈时双掌灌注合抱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左转身，在圈上摆左步，同时吸气收腹，右掌掌心向下，在右肩前画一平圆，收于腹前，目视右掌动作，向圈上上左步，呼气松腹，
气沉丹田，锁背内旋，掌心向下，与右掌掌心相对，呈合抱姿势，向圆心伸出，右掌高于肩平，拧腰转体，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双背贯住，抻肩坠肘，合抱直立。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在圈上摆右步，同时吸气收腹，在左肩前，左掌掌心向下画一平圆，然后腕旋，掌心向上与右掌同时收于腹前，目视左掌动作，向圈上上左步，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右背内旋，掌心向下与左掌心相对，呈合抱姿势，向圆心伸出，左掌高于肩平，拧腰端体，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旋。以上是狮子张嘴的分解示范，下面将整个狮子张嘴的连续动作练习一遍。四，白圆线桃，在起势之处，双掌掌心向上，曲肘贴腕，托于左肩之前，拧腰转体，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贯住抻肩坠肘，双掌的上托之力。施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左转身，同时吸气收腹，双掌掌心向下摁于腹前，然后向圈上摆左步，上右步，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掌掌心向上，曲肘贴腕，向上托于右肩之前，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贯注抻肩坠肘，双掌上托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同时吸气收腹，双掌掌心向下摁于腹前，然后向圈上摆右步，上左步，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掌掌心向上，曲肘贴腕，向上托于左肩之前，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圈。以上是掰圆线桃的分解动作，下面将整个掰圆线桃的连续动作示范一遍。五，怀中抱月，在起势之处，双背内旋，掌心向外，掌指相对，向圆心推出，高于肩平。五，怀中抱月，在起势之处，双背内旋，掌心向外，掌指相对，向圆心推出，高于肩平，撑出的双背要圆，肘部不要出现死角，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十圈，走圈时要拧腰转体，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
灌注抻肩坠肘双掌向前的推撞之力，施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同时吸气收腹，掌心向上，掌背向下沉于腹前，然后左转身向圈上摆左步上右步，同时向渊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背内旋，掌心向外，掌指相对向渊心推出，撑出的双背要圆，肘部不要出现死角，两眼向渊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抻肩坠肘双掌向前的推撞之力，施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同时吸气收腹，掌心向上，掌背向下沉于腹前，然后右转身向圈上摆右步上左步，同时向渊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背内旋，掌心向外，掌指相对向渊心推出，撑出的双背要圆，肘部不要出现死角，两眼向渊心平视，向左走圈。以上是怀中抱月的分解示范，下面将整个怀中抱月的连续动作示范一遍。六，黑胸探背，在起势之处向渊心拧腰转体，左背外旋，掌心向外，掌指向下向渊心掖撞而出，右掌掌心向下摁于左肘之下，高于胯平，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双背的抻肩坠肘左掌的掖撞之力，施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左转身向圈上摆左步，同时吸气收腹，右掌掌心向上，在左背下画弧吸画收回，然后向圈上上右步，同时向渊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右掌掌心向外，掌指向下向渊心掖撞，左掌掌心向下摁于右肘之下，高于胯平，两眼向渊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灌注双背的抻肩坠肘右掌的掖撞之力，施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向圈上摆右步，同时吸气收腹，左掌心向上，在右背下画弧吸画收回，然后向圈上直上左步，同时向渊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左掌掌心向外，掌指向下向渊心推掖撞，右掌掌心向下摁于左肘之下，两眼向渊心平视，向左走圈。以上是黑胸探背的分解示范，下面将整个黑胸探背的连续动作演示一遍。七，指天插地，在起势之处向渊心拧腰转体，
右背外旋，掌心向外，掌指向下，左背外旋拧转，掌心向内，掌指向上，分别在身体左侧上穿下插。右掌掌背尽力贴在左腿，左背尽力贴近耳部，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膝胯流臀，双掌尽力上穿下插的拧出的螺旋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左转身在圈上摆左步，同时吸气手腹上左步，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掌掌心向外，左掌掌指向下，右掌掌指向上，在身体右侧分别上下互换，上穿下指，左掌掌背尽力贴在右腿部，右背贴近右耳部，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下身的膝胯流臀，双掌的尽力上穿下插，拧出螺旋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在圈上摆右步，同时吸气收腹，向圈上直上左步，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双掌掌心向外，右掌掌指向下，左掌掌指向上，在身体左侧分别上下互换，上穿下指，右掌掌背尽力贴在左腿部，左背贴近左耳部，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圈。以上是指天插地的分解示范，下面将整个指天插地的连续动作练习一遍。八，青龙探爪，在起势之处，向圆心拧腰转体，双背内旋拧转，拧成左掌在前，掌心向外，掌指向上，虎口圆开，三四五指自然微曲，向圆心推出，高于眉挺，右掌掌心向外，掌指向上，置于左肘之下寸许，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双背的内旋拧转和双掌的牵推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步，左转身向圈上摆左步，同时吸气收腹，向圈上上右步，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右掌自左背下向圆心推出，高于眉体，左掌停于右肘之下寸许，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右走十圈，走圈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意识集中，灌注双背的拧转和双掌的向前的推动之力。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步，右转身向圈上摆右步，
同时吸气收腹，左脚向前上，上左步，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气沉丹田，左掌自右背下向圆心推出，高于眉起，右掌停于左肘之下寸许，两眼向圆心平视，向左走圈。以上是青龙探爪的分解示范，下面讲青龙探爪的整个动作练习一遍。收势，向左走一圈，当左步至起势之处时停住，然后双掌落下，并右足双掌掌心向上徐徐托起，吸气收腹，然后掌心向下并步蹲身，徐徐摁下，摁于腹前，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然后立正手势。下面将整个基础八掌演练一遍，练习时注意以下要领：一，每一掌都要有向左转和向右转，不可偏废一面，向左走的圈和向右走的圈圈数不限，以十圈为佳，但圈数要相等。二，每次可以按八掌的顺序练习，也可以随意穿插，也可以选择其中的数掌练习。三，走圈时要拧腰转体，开始时拧的度数可小一些，逐步达到面对圆心拧腰90度，这样才能练出八个掌的横劲和腰如周立等等八个掌的特点。四，基础八掌练习了各种掌力，如掖、撞、穿、插、按、沉、立、托、西化、螺旋等等，也含有各种技击用法，如推、托、穿、掖、撞、骗、开、合、虚实、西化等等。练习时需要意识集中，仔细认真的灌注。五，走圈时一定要用自然呼吸，气沉丹田，每掌中变换动作时可以用自然呼吸，也可以用动作配合呼吸，动作配合呼吸的练习可以更快地练习丹田之力，达到内外合一的境界。六，练习时除了各种尽力的灌注外，周身关节肌肉都要放松，才能起到轻松自如的作用，不仅为八个掌的练习扎下了根，而且更是去病健身、延年益寿的重要手段。第三部分，八大掌。起势，立正姿势，两背外旋，掌心向上，在身体两侧徐徐托起，同时吸气收腹，两眼向前平视，双背内旋，掌心向下，掌指相对，经胸前徐徐摁乐，同时屈膝坐身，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向圈上，上左步，双背外旋，掌心向上，左掌在前，右掌掌背贴在左腕处，向面前穿出，同时吸气收腹，两眼向前平视，向圈上，上右步，上左步，同时
双背内旋向里拧转，左掌在前，掌心向外，掌指向上，高于眉起；右掌在后，掌心向外，掌指向上，置于左肘之下，寸许，通向圆心伸出，同时向圆心拧腰转体，呼气松腹，两眼平视，气沉丹田。明月青龙探掌，向左走圈，每圈八步，圈数不限，以十圈为宜。走圈的要求是头要正立，收下颚唯有顶翼，嘴微闭，舌顶上颚用鼻呼吸，颈要拧，两眼向圆心平视，双肩理合，自然形成含胸八背，双背牵伸，双肩要保持下扣向前的松松直立，要这种保持向下的沉浸，即抻肩坠肘，力量到手。同时双背向里拧转，转掌如拧绳，自然产生一种螺旋劲力。双掌拇指外展，食指伸直，虎口圆开，中指指天，四五指自然微曲贴拢，小指外缘向掌心卷，形成掌心含空，掌背星丝瓦拢，同时双外上屈，双掌竖立，掌根牵顶，但不要过力，特别用力，免得僵硬，气血不通。应该以意领气，以气领力，久而久之，掌之内产生内劲，练成功夫。上身保持正直，不前俯后仰，左右摇晃。走圈时要坐身，要吸胯，要提肛，要留臀，稳如坐轿。要向圆心拧腰，以九十度为佳，掌目对正圆心，通过换掌变势，练出腰如轴力。前腿领路不可僵直，膝部可自然微曲，行走才能自如。后腿支撑定要屈膝，尽力呵气果当。走圈时速度不可过快，称为小跑，练成浮飘，不可过慢，太吃功夫承受不了，要适中速度，利用气沉丹田，力量到手，行走自如为好。走圈时里脚尽力支出，外脚沿圈里扣，五指抓地，平起平落，虚实分明，抬腿不可过高，要形如唐尼。总之精神意念要集中，周身要放松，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以意领气，以气领力，抻肩坠肘，力量到手，做到四行俱备，鸡腿龙身，熊背虎抱头，转掌如拧绳也。一单换掌。一闭门掩肘，当青龙探爪左转十圈后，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扣成丁字或八字步，两脚尖要一脚距离，同时右掌不动，左背外旋，掌指向上，掌心向内，向右肩曲肘横眼，不是横拨，是小背外旋拧转时横向的螺旋劲的移动，同时吸气收腹，两眼向圆心平视。二懒龙横门，左转身在圈上摆左脚，同时右掌不动，左背内旋向下，翻撑拇指向下，掌心向外，曲肘圆撑，向前撑腹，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三叶底苍花，继续左转身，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坐身呵气，
右背外旋，掌心翻上，掌指向左腋下的身后穿出。穿出时要抻肩坠肘，拧腰转体，吸气收腹，两眼向右掌注视。四，轻松反身，右转身向圈上上右步，同时左背外旋，掌心向上，右掌贴左背下面向前穿出，高于眉平。穿出时左背下压，右掌上挑，贴在一起，同时吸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的动作。五，青龙探掌，在圈上上左步上右步，向右走圈，同时向渊心拧腰转体，双背内旋向里拧转，右掌在前，掌心向外，掌指向上向渊心推出，左掌置于右肘之下，双掌要理合，尽力要一致，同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圆心平视。视圈后在起势之处换右式的闭门眼肘，懒龙横门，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掌，换成向左走圈，这样才算单换掌练习完毕。下面把整个单换掌演练一遍。单换掌是八大掌的基础，动作简单，故名单换掌。练习懒龙横门时，背要圆，要向外撑，叶底苍花时要拧腰转体，但双脚不许移动，否则破坏了腰的拧劲，没有腰如周立了。二，双换掌。一，在起势之处闭门眼肘。二，懒龙横门。三，叶底苍花。四，指天插地，重心移到右脚，左脚尖点地贴于右脚踝骨处，同时右掌掌指向上贴于左背外侧，尽力拧转上指，吸气收腹，目视右掌，然后左掌指向下，在屈膝蹲身的同时，掌背贴右腿外侧，尽力下插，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五，燕子抄水，左转身，当面对烟心时，向圈上横跨，左脚撑初步时，同时左掌磨肋，掌心向上，掌指向前贴左腿上侧，向脚面插去，随之撩起右掌，掌心下按于腹前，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平视左掌前方，撩掌时尽力向前松肩，姿势尽力低矮。六，走马活鞋，双脚不动，重心右移，右掌掌心向下，在右膝外画一平圆，然后右背外旋，掌心翻上，向右腰搂回，同时吸气收腹，两眼注视右掌动作，画弧搂回要一气呵成，要有搂抱之力。七，叶底苍花，左转身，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同时坐身呵气，掌指向前向左腋下穿出，同时呼气松腹，两眼注视右掌掌指，穿出时要抻肩坠肘，拧腰转体，但双脚不得移动，否则破坏腰的拧转。八，青龙反身，
右转身向前上上右步，同时左背外旋，掌心向上，右掌贴左背下面向前穿出，穿出时左背下压，右掌上挑，粘在一起，练习下沉与穿挑底力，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的穿出动作。九，青龙探爪，向右走圈。走十圈后，在起势之处换右势，闭门眼肘，揽龙横门，叶比苍花，指天插地，燕子抄水，走马活鞋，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向左走圈，这样才算双换掌练习完毕。把双换掌整个演示一遍。双换掌是在单换掌的基础上加以变化，故名双换掌。练习指天插地时，要尽力上指下插，燕子抄水时身法要低，走马活鞋要走出腰劲，有如倒把垂杨柳。三，顺势掌。一，青龙挥手，在起势之处，左脚在右脚前向圈外扣成钉子或八字胡，双掌不动，然后右转回身，右脚在圈上支摆一大步，右掌不动，左背外旋，掌心向上停于身后，吸气收腹，两眼向前平视。二，脑后摘盔，右脚在左脚前向圈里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同时右掌不动，左掌心向前，屈背折肘，自颈后贴头部向胸前横背踏出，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要呵气坐身，前脚要有踩力，踏出的劲力要完整。三，掰蛇伏草，向右转身，面对圆心，屈左腿，右腿在圈上横跨一大步称扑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下，在胸前交叉向两膝外分别踏出，左掌偏高，右掌按于右脚面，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四，走马活鞋。五，叶底苍花。六，青龙反身。七，青龙探爪。此时仍是左青龙探爪向左走圈，如练右势顺势掌，必须加抽梁换柱。八，抽梁换柱，右脚在左脚前向圈里扣步，左转身，左脚在圈上上左步，同时左掌不动，右掌向左背下向圆心推出，称右势青龙探爪，向右走转十圈。走到起势之处时，换青龙挥手，脑后摘盔，掰蛇伏草，走马活鞋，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抽梁换柱，青龙探爪，向左走圈，
才算此掌练习完毕。把顺势掌整个演练一遍。顺势掌是顺时针而换，如换右势必须加抽梁换柱，否则仍是顺时针而换，故名顺势掌。练脑后摘盔时要抻肩松肘，屈肘时要圆背打出寸劲。四，背身掌。一，云片切掌，在起势之处，右掌不动，左掌掌心向上，画弧云片，要向前切出寸劲，气沉丹田，松肩抻肘，两眼向前平视。二，背身吐信，右脚在左脚前向圈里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同时坐身屈膝向左拧伸，左掌掌心向上折肘听于左肩前，同时吸气收腹，两眼注视左掌动作，然后向左转身，当面对圆心时，左脚在圈上横跨一大步，重心乐于左腿成半弓步，同时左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前，向左肩头外传出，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平视左掌前方，双脚踩地，抻肩坠肘，发出整劲。三，青龙出水，左转身，右脚向左脚前上虚步，同时右掌掌心向上，自左背下向前穿出，吸气收腹，眼看右掌前方。四，燕子抄水，右转身，当面对圆心时，右掌燕子抄水。五，白蛇吐信，轻挪右脚尖，左脚向右脚前上虚步，仰身，同时左掌掌心向上，自右背下向前穿出，右掌掌心翻上，遮肘护于面前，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穿出的掌要轻快，如蛇吐信一般。六，白猿献桃，左掌在右脚前向圈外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同时坐身屈膝向右转体，同时双掌掌心向上，贴腕坐肘托于右肩前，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要提肛溜臀，上身正直。七，双蛇吐信，继续向右转体，当背对圆心时，在圈上横跨右脚成弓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前，分别向身体两侧斜前方伸出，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前方，松肩抻肘，掌根上挺，掌指向前，有如蛇直吐信一般。八，扑胸扑肋，向右脚前上左步，同时左掌掌心向上，自右背下向前穿出，随之向右横开内旋，翻成掌心向外，拇指向下时，向身体左侧横掌踏出，左脚在圈上横跨成马步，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左掌动作，踏掌时双脚要有踩力，并松肩推肘，力量到手。九，走马活鞋。十，叶底苍花。十一，青龙反身。十二，青龙探爪，向右走转十圈。至起势之处时，换右势云片切掌。
背身吐信，青龙出水，燕子抄水，白蛇吐信，白猿献桃，双蛇吐信，扑胸扑肋，走马活鞋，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换称向左走圈，这样背身掌才算练习完毕。下面把整个背身掌练习一遍。背身掌是逆时针而换，针对顺时掌而言，它的使用法同顺时掌恰恰相反。顺时掌是顺势而用，背身掌是逆势而用，故名背身掌。练习背身吐信，白蛇吐信，双蛇吐信时要松肩沉肘，力量到手。出掌时掌根上挺，掌心上舔，把力量送到指上，有如蛇指吐信一般。五，转身掌。一，行步撩衣，在起势之处，右脚在左脚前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左转身在圈上上左步，同时右掌不动，左背外旋，掌心向内经胸前向左脚上方撩起，高于肩平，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撩掌时尽力松肩伸直。二，金龙合口，上右步并步蹲身，同时右掌掌心向前，似腹前掖出，左掌贴右腕处，称合掌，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掖掌时要松肩沉肘，打出寸劲。三，平手回合，向圈上扣左脚，同时右转身，左掌掌指向前，拇指向上，用掌心向右肩横推，右掌指于左肘下方，吸气松腹，两眼注视左掌动作，左手横推时要向左歇身回使。四，阴阳鱼，向圈上撤右步，撤左步称虚步，同时左掌掌心向下，向腹前下搂，右掌掌心向下，向右胯外下搂，然后向圈里上左步，同时右掌掌心向外，拇指向下，向右肩前推出，左掌掌心向外，拇指向上，向腰后推出，同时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前方，上右步，上左步，上右步，转四步的小圈，一圈或三圈。五，拍胸扑肋，当面对圆心时，第四步便叩步，左脚向圈上横跨称马步，左掌掌心向外，向身体左侧横踏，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左掌注视，横踏时双脚要有踩力，松肩推肘，踏出寸劲。六，走马活鞋。七，叶底苍花。八，青龙反身。九，青龙探爪，向右走转十圈。当走到起势之处时，换右势行步撩衣，金龙合口，
平手回合，阴阳鱼，拍胸扑肋，走马活鞋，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变成向左走圈，这样才算转身掌练习完毕。下面把整个转身掌演练一遍。阴阳鱼既可打前也可打后，看似右掌打出，也可突然左掌打出。在运用时，它忽而向左，忽而向右。练习时，在大圈上的转小圈，故名转身掌。练习阴阳鱼时，一定要抻肩，前面的背要圆，不要把肘部屈成死角，要力大掌心。六，摸身掌。一，片旋两门，在起势之处，在圈上直上左步，同时右掌掌心向上，在面前画弧云片，吸气收腹，目视左掌，然后右脚在左脚前向圈里扣成丁字或八字步，同时左掌沿原路线片回至左肩停住，呼气松腹，目视左掌动作。云片时要以指带动腕部，要圆活协调，不可僵滞。二，青龙吊尾，向左后拧腰转体，原地摆左脚，同时左背内旋，俯身屈肘，五指变勾，磨肋贴至后脊背处，自然呼吸，两眼注视左掌动作，俯身要低，左掌向背后伸出，越多越好。三，白蛇缠身，贴左脚尖扣右步，继续左转身，原地摆左脚，同时右掌掌指向上，自左腋下贴左背向上穿出，左背外旋拧转，左掌掌指向上贴在右肘内侧，然后在左脚前扣右步，右掌掌心向上，在左肩外下扣，呈合抱姿势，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注视右掌动作，双掌的内外旋动时要拧背，拧出螺旋劲。四，叶底苍花，原地掰左脚扣右脚，继续左转身，同时双背上下互换，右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前向左腋下穿出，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五，青龙反身。六，青龙探爪，向右走转十圈，至起势之处变换右势，片旋两门，青龙吊尾，白蛇缠身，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向左走圈，这样才算摸身掌练习完毕。下面把整个摸身掌练习一遍。摸身掌是在圈上的一个点练习，以这点为轴，原地摆步扣步，是在敌人面前摸身而打，故名摸身掌。
练习摸身掌时要在原地摆扣步，不许挪位，上下身要协调，如抽陀螺一样，不可间断，一气呵成。七，翻身掌。一，鹰门点脚，在起势之处上右步，双掌掌心向上，抽回胸前，向面前穿出，高于眉起，同时重心右移，踢起左腿，绷脚面，从双掌下面向前点出，点出时可以微仰身，要力搭脚趾，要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二，燕子抄水，迅速抽回左腿，左转身面对圆心时，在圈上扑左腿，左掌燕子抄水。三，大猛翻身，俯身，右脚在左脚前向圈里扣成丁字步，然后右背外旋，掌心翻上，自左腋下向身后穿出，同时向左拧腰转体，仰面翻身，左掌听于脑后，翻身时左脚可自行移动成虚步，自然呼吸，两眼向前注视，仍然仰身，左掌掌心向上，自脑后经胸前向右肩后画弧云片，右掌不动，两眼注视左掌动作，然后右掌掌心向上，自左背下向肩后横开，自然呼吸，注视右掌动作，几个动作要连贯，一气呵成。四，三盘落地，仍然仰身，向左拧腰，面对圆心时，在圈上横跨左脚撑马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下经腹前交叉，分别向两腿外侧按下，姿势越低越好，不可猫腰撅臀，要力量到手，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左掌注视。五，反背掌，马步不变，向左一步，同时双背外旋拧转，掌心向上经腹前交叉，分别在身体两侧反背抬出，左掌高过头部，右掌偏低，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左掌前方注视，反背拍出时要力搭掌背。六，拍胸扑肋，左脚抽回，左掌五指摸肋，然后在圈上上左脚撑马步，左掌拍胸扑肋。七，走马活鞋。八，腋底藏花。九，青龙反身。十，青龙颤掌，向右走转十圈。在起势之处变换右势，鹰门点脚，燕子抄水，大蟒翻身，三盘落地，反背掌，扑胸扑肋，走马活鞋，腋底藏花，青龙反身，青龙探爪，向左走圈，这样才算翻身掌练习完毕。下面讲翻身掌整个练习一遍。练习此掌时有如怪蟒之翻身，主要练习腰身，故名翻身掌。
练习撕掌时要腰身柔韧灵活，动作连贯，一气呵成。挥伸掌。一，鹰门劈掌，在起势之处上右步，并脚蹲身，右掌在左掌前扣下，同时左掌抽回向渊心画弧劈出，仍然呈青龙探爪的姿势，自然呼吸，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扣右掌劈左掌要连贯，一气呵成。二，燕子抄水，右转身向圈外与圆心相反的方向迅速扑左腿，成右掌的燕子抄水。三，青龙出水，面对圆心，左脚向右脚前上步，同时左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前，自右背下向前传出，高于眉起，右掌掌心向下停于右肘之下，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穿掌时要撑肩对肘，小指向上拧出螺旋之劲。四，走马回头，向右转体回身，右脚向圆心摆一大步，左脚提起并于右脚踝骨处，同时右掌外旋，掌心向上，自左背下向前穿出，与并脚的动作配合，以腰为轴，用吸化劲儿向腰腹画弧抽回，吸气收腹，两眼向前平视。五，猛虎出洞，向渊心上左步跟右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上，掌指向前向渊心掖出，同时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掖出时要抻肩对肘，打出壮力。六，撤步雕手，面对渊心，右脚向圈上撤一大步，左脚提起并于右踝骨处，同时右掌不动，左背外旋，掌心向内，掌指向上，自然弯曲向面前，曲肘横带，自然呼吸，两眼注视左掌动作，带掌时要冷劲儿。七，拍胸扑肋。八，走马活鞋。九，叶底苍花。十，青龙反身。十一，青龙探爪，向右走转十圈，在起势之处变换右势，鹰门劈掌，燕子抄水，青龙出水，走马回头，猛虎出洞，撤步雕手，拍胸扑肋，走马回斜，叶底苍花，青龙探爪，向左走圈，才算此掌练习完毕。下面把整个挥伸掌练习一遍。此掌是劈完就走，突然挥身打回，故名挥伸掌。此掌的雕手，猛虎出洞，
都要打出寸劲，但走马回头要有西化力。收势，向左走转一圈，到起势之处，当左步在前时停步，然后双掌落下，并右脚双背外旋，掌心徐徐托起，吸气收腹，双背内旋，掌心向下，并步蹲身的同时徐徐按乐，呼气松腹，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立正收势，下面把八大掌练习一遍。八大掌的每一掌都是由青龙探爪、胎矢和连接，每一掌中都有叶底苍花、青龙反身、青龙探掌，除了单换掌以外都有走马活鞋，这是城市八卦掌的传统和特色。八大掌是八卦掌的核心套路，是八卦掌的本，因而八卦掌的许多劲力都得到了锻炼，如沉、调、胎、和、云、片、劈、带、螺旋、西化等等等等，许多掌法也得到了练习，如推、拖、带、领、穿、扣、踢、进、掖、挑、盖、缠等等等等。许多步眼，特别是摆步、扣步，更加熟练灵活。许多技术方法，如顺的、逆的、走的、回的、忽左忽右的，都得到了体现，而且练习了刚柔、虚实、寸劲、点腿等等。故练习八卦掌的人，必须重视和练习八大掌。练习八卦掌要多走圈，也就是要多走青龙探掌，一练起来有的人最少要百来圈。走圈时要用自然呼吸，气沉丹田，这样走起步来才能不僵滞，才能自如通畅协调。但在每一掌中的动作变换时，也可以用自然呼吸，也可以用俯视呼吸，即动作配合呼吸，因为动作与呼吸的配合练习会更快的、更好的达到意气力、身手部的内外合一的练习。八卦掌实战时往往哼的一声，气沉丹田，内力爆发，克敌制胜。八卦掌主要是练走，在不停的上下相随、内外合一、灵活多变的拧翻走转中，周身的关节和韧带都得到了充分的锻炼，既加强了骨骼的营养，也改善了骨骼的结构，起到了防止骨骼脱钙疏松和老化的作用。由于周身肌肉的不断运动，就会使肌肉更富弹力，使人体更加青春健美。由于快慢适中的锻炼，强健体内各个器官更加健康，血液循环更加旺盛，神经系统更加健全，增强了人体的免疫力，青春常在。丹田是任督二脉的发源处，
练习八卦掌，舌顶上颚，提肛溜臀，目的就是接通任督二脉。八卦掌最重视丹田，通过内外结合的练习，丹田内真气充盈，自然打通任督二脉。此外，十二经脉的交汇疏流之处都在手和脚，而八卦掌的练习特点就是掌和走，所以练习八大掌的过程就是疏通十二经脉的过程，自然能起到平和阴阳、祛病强身、年轻的更加健康、老年人更加长寿的益寿延年的作用。练习八卦掌可以把八掌一掌一掌一掌的按顺序练习，也可以两掌五掌七掌和八掌等等的先后穿插练习。每次练习时也可以选择其中的几个掌练习，练习时也可以与八个基础掌中的任何一掌加在一起练习。总之，只要每天坚持练习，以走圈为主，功到自然成。第四部分，八卦由身连环掌。八卦由身连环掌是八卦掌法中的高级套路，现在先把它整个练习一遍。八卦由身连环掌是在八卦唐尼部基础八掌八大掌的基础上加以变化穿插，再加入一些新的掌法贯穿起来的。只有在走圈有了基础，要领已经掌握，掌法比较灵活，动作比较熟练后，才能练习此套路，否则将流于形式，失去八卦掌的真正功夫。练习幽深八卦连环掌时，要根据动作的快慢、劲力的虚实、攻防的积极含义，随时选用自然呼吸或腹式呼吸，在教学中不做硬性规定，套路纯熟后会自然掌握，会自然气沉丹田。练习幽深八卦掌时，套路中的一举一动，特别是在掰部扣部时的角度，不是一点不可变化，经常的练习自然会体会到内在的贯穿方式、动作的起伏、动作的快慢、尽力的虚实、不眼的大小、转身的角度等等。此套路将分五段进行示范教学。第一段，一起势，立正，双背外旋，掌心向上，虚虚托起，然后双背内旋，掌心向下，在腹前虚虚按乐，同时坐身屈膝，意识集中，气沉丹田，两眼向前平视。二，青龙探掌，上左部，同时双背外旋，掌心向上，左掌在前，右掌贴在左腕处，向面前穿出，然后沿弧线上右部，同时拧腰转体，双背内旋离拧，掌心向外，左掌在上高于眉起，右掌在下护于胸前，向左走圈，有如敌人当前，两眼注视敌人，绕敌而走。三，单换掌，左转一圈至起势之处，突然闭门掩肘，懒龙横门，叶底苍花，
青龙反身，两眼注视，掌着动作变化。四，单换掌右，突然摆右步，右背揽龙横门，扣左脚，左掌叶底苍花，原地摆右脚，扣左脚，背要圆，抻肩对肘，两眼向右背前方注视。五，盖掌，突然左转身，摆左步，将苍花之左掌向左脚上方星步撩一，然后右背外旋，掌心向上，自左背向前穿掌，双掌要有粘贴之力，两眼向前平视，双脚不动，突然向左拧身回头，右掌慢头盖出，然后撤左步，左掌烟子潮水，要迅速，势子要低，右掌走马活鞋，扣右步叶底苍花，两眼注视苍花动作。下面把此段演示一遍。第二段，六，掰蛇吐信，右，原地摆左步，上右步，右掌云片，扣左脚，右掌折肘，原地摆右脚，扣左脚，右转身上右步，背身吐信，在右脚前扣左脚，穿左掌。再向左脚后插右步，突然右转身，弓步穿右掌，然后重心左移穿左掌，又重心右移大弓步，矮身继续再伸长右掌，左右穿掌时要松肩，有如蛇之吐信一般，以上动作要一气呵成。七，掰蛇吐信，左，原地摆右脚，右转身，向右掌前上左步，左掌云片，突然左转身，摆挥左脚，左掌折肘，原地扣右脚，左转身，上左掌，背身吐信。在左脚前扣右步，穿右掌，再向右脚后插左步，突然左转身，弓左步，穿左掌，再重心右移，穿右掌，又重心左移，大弓步，矮身继续向前伸掌左掌，主要练习松肩，掌心要甜，如蛇之吐信一般。下面把此段演示一遍。第三段，八，阴阳鱼，撤左脚，右上左脚，左掌星步撩一，上右脚并步蹲身，同时右掌掌心向前掖着，向右脚前扣左脚，摆右脚，原地右转阴阳鱼，两眼
向右肩外注视。九，翻身掌，摆右脚，右掌螺旋下叉，扣左步，穿右掌，仰面翻身。动作要严谨，身法要柔和，眼看掌的动作。十，穿林掌，右转回身踢右脚，右掌五指摸内，上左步上右步的同时，左掌自右背下向前穿出，摆左脚左转身，左掌五指摸内，上右步上左步的同时，右掌自左背下向前穿出，摆右脚右转身，右掌五指摸内，上左步上右步的同时，左掌自右背下向前穿出。十一，乌龙摆尾，向身后撤右步，右掌磨肋，向右步后插左步，左掌磨肋，右撤右步，右掌磨肋，右插左步，左掌磨肋，目视右掌方向，此四步是倒步走。磨肋时要用腰身的动作带动手背的磨肋，要身部协调，一气呵成。十二，阴阳鱼，左转身，上左步推右掌，向背后推左掌，在左脚前扣右脚，摆左脚原地左转阴阳鱼，目视左肩外的方向，把此段演练一遍。第四段，十三，猛虎出山，在左脚前扣右步，左转身，撤左脚，贴右脚踝骨处做身屈膝，同时双掌用膝化劲抽回虎前，然后重心右移，左膝踢起，双掌掌心向前推撞而出，两眼向前平视，撞掌时抻肩坠肘，打出沉猛劲，可略停三秒，向左走圈。十四，白猿献桃，向左走半圈，左脚轻点地面，向身后圈上迅速抽回，左转回身向圈上，再上右步，同时双掌掌心向上，向右肩前推起，向右走半圈，两眼平视圆心方向。十五，狮子张口，在右脚前扣左步，右转身向圈上回摆右步，向左走圈，同时双掌掌心相对撑狮子张口，两眼向圆心平视。十六，风轮劈掌，走半圈，当向圈上上右步时，右掌掌心向上，向圆心云片，然后在右脚前向圈外扣左脚，同时左掌掌心向下向圆心切出，原地摆右脚，右转回身向圆内上左脚，脚尖点地，坐身撑虚步，双掌向圆心弧线皮下，目视前方，然后向圆心上左步，左掌背向前上方迎面拍出，右掌自然向身后，目视前上方。十七，反背掌，
抽回左脚，右转身，在圈外扣左步，右转身向圈内上右步，右手反背抡掌，然后左转身，在圈外扣右步，左转身向圈内上左步，左手反背抡掌。十八，踢七万达，右转身向圈外扣左步，双掌抱于胸前，重心左移，踢起右旗称独立步，双掌屈腕变勾，向圆心方向顶出，右勾在前高于肩平，左勾在后护于肋下，两眼向圆心平视。十九，抽梁换柱，勒右脚向右走圈，走左步，走右步，在圈上向圈里扣左脚，突然向身后圈上撤右步，上左步，同时左掌掌心向外，自右背下向圆心推出，目视左掌向左转走。把此段演练一练，以上动作都是在半个圈上忽左忽右练习的，步子要灵活，转身要迅速，上下要协调，尽力要完整，仿佛敌人站在面前，即在圆心，一掌接一掌，掌掌向其进攻，如临大敌一般。第五段，二十，横扫千军，左转身向圆心上左步，左掌云片上右步，右掌掌心向上，自左背下微微仰身，向右肩处横开，上左步，左掌掌心向上，自右背下微微仰身，向左肩外横开，目视双掌的动作。二十一，迎面点脚，左转身向身后掰左脚，左掌磨肋，扣右脚，向左腋下穿右掌，继续左转身，突然双掌掌心向上，向面前穿出，同时左腿踢起，微仰身，左脚尖自双掌下向前点出，目视左脚。二十二，指天插地，左转身向后掰左脚，左掌摸左肋，扣右脚，右掌自左腋下贴左背向上穿起，收右脚，虚步蹲身，左掌向下插地，目视上下掌的动作。二十三，孤树攀根，双掌勒下抱于胸前，继续蹲身，向身体左侧大掰左脚称扑步式，同时双掌拇指向上，用掌背向身体前后抡打，右掌偏高，左掌抡于左脚脚面，目视左掌，然后继续蹲身扣右步，双掌抱于胸前，迅速左转回身，大摆左脚撑瀑布，同时双掌拇指向上，用掌背向身体前后抡打，右掌偏高，左掌抡于左脚脚面，目视左掌，出力越低越好，转身越快越好。二十四，大鹏展翅，突然右转身，原地摆右脚，双背内旋，双掌五指磨肋，双背外旋，掌心向上呈大鹏展翅，扣左脚，摆右脚，原地右转身。二十五，迎面点脚，继续右转身，原地摆右脚，右背内旋五指磨肋，在右脚前扣左步，右转身，双背外旋，掌心向上收于胸前，
然后双掌掌心向上，向面前穿出，同时右脚提起，右脚脚尖在双掌下向前点出，目视右脚。26，大蟒翻身，迅速抽回右脚，右转身，右扑腿，继续右转身，左脚绕右脚扣步360度，左掌自右背下仰身穿出。27，怪蟒翻身，向身后摆左步，左转身，左掌五指磨肋下叉，在左脚前扣右脚，俯身，右掌自左腋下穿出，仰身，同时右掌掌心向上，向前穿出，左掌掌心向上，伸于脑后，同时左脚脚尖在右掌下向前点出，身体尽量仰平，目视前上方。28，三盘落地，向身后勒左腿，左转身，左掌五指摸左肋，在左脚前扣右脚，左转身，同时右掌自左背下贴背向前穿起，左转身原地摆左脚，右掌心向下按于左肩外，双掌掌心向下在胸前呈合抱姿势，当摆扣到面对起势方向时，扣右脚扑左腿呈扑步式，双掌掌心向下向身体两侧按下，右掌偏高，左掌按于左脚面，目视左掌，扑步越低越好，名曰三盘落地。29，收势，起身收右脚，然后再坐身，同时双掌按于胸前，气沉丹田，立正收势。把此段演练一遍。把整个幽深连环掌演练一遍。